Namaste， 大家好，欢迎再来到 Chris Yoga， 我是 Chris 老师，欢迎再跟着我们一起来学习瑜伽。我们今天来练习核心哦。我们之前做了蛮多很困难的体式，大家会发现核心非常的重要，可以帮助你的身体的稳定、躯干的稳定。好，那我们今天会做一个鹿式，叫另外一个名叫苍鹭。苍鹭这个鹭是它长得很像是那个白鹭鸶。就是我们这个体式呢，你的脚伸上来的时候，那个脚就很像那个苍鹭的那个伸，它的脖子拉很长的那个感觉。然后我们这个苍鹭式，我们会配合这个船式的练习，帮助你保持身体的稳定跟核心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到垫子上方哦，找到你舒服的坐姿。好，身体坐挺坐正。好，调整一下你的呼吸。吸气的时候，顺着你的脊椎往下到腹部的底端。好，感觉一下你的坐骨有往下扎根。好，肚子收，肋骨收，整个胸腔上提。双手放你的大腿上方，感受一下你的头颅带到你的坐骨的正上方。好，再调整你的呼吸，深长的吸。缓慢的吐，可以的话，尽量让你的吐气比你的吸气还要慢，可以让空气在我们的身体里面停久一点点，可以进行能量的交换。好，深吸，再慢吐，放掉你的压力，放掉你的情绪。既然我们来到我们的垫子上方，就是准备来舒服的放松一下你的自己，并且活动一下你的身体。所以试着关掉你的手机，关掉你的电视，放下你的电脑，来到你的垫子上方，完全的把这个时间交给你自己。深长的吸，再慢慢的吐。感觉这个世界只有你自己，没有任何人来打扰。深长的吸，缓慢的吐。好，我们练习一下风鸣式的呼吸法。这个风鸣式的呼吸法是吸气到你的腹部的底端，然后吐气的时候，你可以配合锁跟锁，然后是鼻子吐气，并且发出像蜜蜂般的声音，这个呼吸法呢，其实在我们的疫情期间，或是比较流感比较流行的期间，你可以每天都来练习，每天练习清一下你的喉咙，就可以把这个脏东西啊排除在你的身体之外。所以这个很推荐来练习哦，有空的时候都可以练习。好，我们找到你舒服的坐姿。好，深深的吸气到你的腹部的底端，吐气的时候可以配合锁跟锁，然后发出像蜜蜂般的声音，嘴巴是闭的哦。再深深的吸，再慢慢的吐。去感受你的头颅的震动，包括你的这个喉腔的震动。如果你会觉得喉咙卡卡，持续的练习就对了，练习到你不会觉得卡卡。好，我们在最后一次练习，深深的吸。慢慢的，双手来到胸前合十，大拇指靠在胸口，再一个深吸，吐气，眼睛再慢慢的张开。好，把你的砖移开哦，两脚往前延伸，两脚弯曲，脚踩地板，两脚打开你的骨盆宽。好，把你的身体坐挺坐正，双手往前延伸，肩膀放松。好，身体往后倒，大概45度。那你的脖子跟你的颈椎一直线的话，你会稍稍的往上看，肩膀一样保持放松。好，吸气，身体再回正。
好，吐气，再次往后倒，倒到你可以的位置，让你的下背没有紧绷，没有太紧张的位置，但是还可以 hold 住的位置。好，吸气，再上来。好，吐气，第3次往下。好，把你的右手往后打开，左手还是在正前方哦。可以的话，视线跟着你的右手走。3，身体有往后倒哦。2、1，好，吸气，身体回正，右手回来，身体回正。好，吐气，再换边哦，先往后倒，左手再往左边打开，视线跟着你的左手走。3，头不要掉哦，下巴一样是收。2、1，好，手回来，身体回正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吐气往后倒。好，这一次2手往你的左右打开，一样视线会稍稍的往上看，停留。3、2，可以的，让你的双手来到耳朵的旁边，停留。3、2、1，好，吸气，身体回正。好，肚子贴大腿，双手放在你的小腿。好，放松一下你的下背，头垂，放松一下你的颈后侧。停留2个呼吸，深吸，再慢吐，深吸，再慢吐。好，慢慢的我们起身哦。好，一样是双手往前延伸。好，我们要滚，要让你的脊椎一节节的卷回到你的地板。所以往下卷的时候，先让你的尾骨往前卷，那你的耻骨想要往上找你的肚脐，所以你的肚子会好像要卷上来的感觉。然后慢慢的脊椎一节节的放回到地板，躺下来之后，双手往头顶的地方延伸。好，如果觉得脚躺下来的时候，你的脚会稍微的弯曲太多，所以你可以再收一下你的脚。好，我们要卷上来哦。吸气，先让你的双手往天空，好，让你的下背贴地，尾骨先往上卷。好，再慢慢的尾骨卷，耻骨往上找你的肚脐，慢慢的脊椎一节一节的卷上来，双手再往上。好，我们再第2次哦，尾骨往前卷，肚子往内收，脊椎一节一节的放回到地板，手再往后延伸。好，再上来的时候，双手往天空，好，下背贴地，尾骨卷，再慢慢的一节一节的上来，一节一节的上来，双手往上。好，双手来到你的后方，手压地板，好，手推脚踩，把你的臀部离开地板，来到桌式，胸口往上，肩胛骨往内夹，你可以头垂或是看向天花板都可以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的臀部落地。好，一样是脚踩哦，吸气，双手再往上。好，再卷回到你的地板，脊椎一节一节的往下，双手再往后。好，现在你的2脚往前延伸。好，一样吸气，双手往上。好，一样是下背贴地板，卷尾骨。脊椎在一节一节的，好像有人拉你起来一样，脊椎一节一节离开你的地板。坐起来之后，双手往上，下背脊椎延伸。好，吐气再前弯，前弯到你可以的地方就可以。好，吸气，身体再上来，双手往上。好，我们要再卷回去哦，尾骨卷，耻骨往上找你的肚脐，脊椎一节一节的往下，再躺回到你的地板，双手往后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双手往上。好，吐气一样，卷尾骨，肚子收，脊椎一节一节拉上来，双手往上。好，下背脊椎延伸，吐气再前弯。好，吸气，再双手往上。好，把你的手来到你的后方，手推地板，距你的坐骨大概1个手掌的距离。好，手推，把你的臀部离开你的地板。臀部再推高，肩胛骨往内夹，胸口打开，试着看脚掌能不能踩下去地板。一样可以的话，头往后垂或是看向天花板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的臀部落地。好，把你的2脚收进来，来到束脚式。
来到束脚式，活动一下你的髋关节。好，吸气，让你的脊椎延伸，吐气前弯，深长的吸，缓慢的吐，做到你可以的就可以。好，吸气，身体上来，好，把你的右脚往右边打开，左脚稍微的收进来，靠近骨盆。好，身体一样从你的正面前弯下来，手肘来到地板就可以。下背脊椎延伸。好，把你的两手往你的右边走，右手贴着你的右大腿，左手叉腰，转开你的胸口，停留在这里，或是还可以左手来到耳朵的旁边，往头顶的地方延伸。好，右脚试着推直，左手可以再延伸。如果可以去抓到右脚，也可以抓右脚，左手也可以抓右脚，也可以抓右小胸口，再转向天花板。做到你可以的就可以哦。好，慢慢的手解开，再回到中间。好，手推身体起来。好，我们换边哦，右脚收进来，左脚打开。好，身体先前弯，两个手肘来到地板就可以。下背脊椎延伸。好，现在走到你的左脚，左手在你的左脚内侧，右手叉腰，胸口转向天花板。还可以的，右手往头顶的地方延伸。好，手再延伸，右边身侧再拉长。左手也可以去抓脚的，可以去抓脚；右手可以抓脚的，也可以抓脚。胸口再推向天花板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的身体再回到前方。好，手再往后走，身体再推上来。好，再次左脚收进来，来到束脚式。好，吸气，脊椎延伸，吐气，再次前弯。停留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的吸气，身体起。好，把你的两个膝盖并起来，双手抱住头低，在这里停留2个呼吸。好，那我们休息一下，待会再回到我们节目继续来练习。那你可以准备一条瑜伽绳跟一个砖。好，马上回来。好，来到我们的垫子上方，好，把你的两脚往前延伸，来到手杖式。好，把我们先右脚收进来，踩在你的左大腿的内侧。好，吸气，让你的双手往上。好，吐气，我们先前弯，做到你可以的前弯就可以，尽量的没有拱背，下背脊椎延伸，然后下巴抬，看向前方。好，再慢慢的吸气，双手往上，带着你的身体上来。好，吐气，手解开。好，再把你的右脚呢，把你的右脚小腿往后，让你的脚背朝向后方，但是你还是有做到你的地板哦。如果你没办法，右边臀部没办法做到地板的，我们用砖坐在你的砖上面，这样你就比较容易让两边的臀部做到地板。好，再次吸气，双手往上，好，吐气，再前弯，一样前弯到你可以的地方就可以。试着右边需要再多一点点力量，让它往下做到砖。好，吸气，身体再上来。好，我们这边就会进入到这个苍鹭式哦。把你的左脚弯曲，双手抓你的脚跟，再把你的左脚拉直。挺腰挺胸，肚子收。好，可以的话，再试着拉你的腿再进来多一点点，拉你的腿再进来多一点点。那如果可以的话，试着鼻子、下巴去找你的腿，然后肩膀放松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的手解开，脚解开。
好，再把你的不需要砖的人可以把砖移开。好，我们再做另外一个体式哦，把你的右脚再收回来，再来到前方，试着先膝盖关起来，再把你的右脚盘腿在你的左腿上方，因为我们待会会进入到盘腿的体式，所以先在这里先练习。好，一样是可以的人你就盘腿，如果没办法就做跟刚刚的那个一样苍鹭式。好，吸气，再次双手往上，好，吐气再前弯，一样前弯到你可以的位置就可以。好，吸气，身体再上来，双手往上，好，吐气，手再解开来。好，我们还要再进入一个变化，你的右手绕到你的身体后方，试着去抓你的右脚的这个脚趾头或脚背。好，抓到的时候，身体再次转向正前方。那你如果抓不到的人，可以用瑜伽绳，可以把你的瑜伽绳呢套在你的脚背上面，然后右手去抓，然后再面向正前方。好，再吐气，前弯向你的左腿，试着让你的膝盖都是对准前方哦，对准前方，不是往外打开哦，对准前方。好，停留在你可以的位置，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的身体起，好，手解开，脚再解开，回到手杖式，下背脊椎延伸，看鼻尖。好，我们换边哦，先把你的左脚收进来，踩在你的右大腿的内侧。好，吸气，让你的双手往上。好，吐气，再前弯向你的右大腿。一样没有拱背哦，可以的话，下巴往前，胸往前，3、2、1，好，吸气，身体上来，好，吐气，手解开，好，再一次把你的砖拿过来，坐在你的砖上面，好，左脚现在小腿来到你的坐骨的旁边，好，我换一个方向，来到你的小腿是在旁边，那你是坐在砖上。如果你没有坐砖的话，是坐在你的垫子上方。好，找到你的位置。好，吸气，再让你的双手往上。好，吐气，再前弯，一样前弯到可以的地方就好了。下巴一样可以往前，防止你会拱背。3、2、1，好，吸气，身体上来。好，试着把你的两手抓你的右脚跟，再把你的右脚拉上来。这里就是苍鹭式了，是这只脚看起来很像是那只鸟的那个脖子到它的头的位置。好，可以的人再把你的右脚再抬高，右脚再抬高。可以的话，下巴、鼻子、嘴去找你的腿。3，肩膀放松。2、1，好，慢慢的脚解开，好，手解开，好，把你的左脚解开，来到正前方。好，再把你的左脚盘腿，先膝盖关起来，盘腿在你的右脚跟的内侧，这个是大腿骨的内侧。好，先前弯哦，双手往上，吐气再前弯，一样前弯到你可以的位置。3、2、1，好，吸气，双手往上，身体带回来。好，现在你的左手绕到身体的后方，试着去抓你的左脚的大拇指或是脚背。好，胸口再转回到正前方哦。吸气，双手右手往上，好，吐气再前弯，前弯向你的右腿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的吸气，身体上来，再把你的手解开，脚解开。好，我们要做一下船式的练习哦。先找到你的核心，虽然刚刚已经有练核心，我们再练习一下。好，把你的两脚小腿离开你的地板，来到船式。好，我们试着往后滚，再回来到这个位置哦，脚不要碰地哦。好，你可以试着吸气的时候往后滚，吐气再回来，回到船式。所以回来的时候肚子赶快收紧。好，第二次往后，
再回来传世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吐气，吸气往后，吐气拉回来，肚子收紧。好，两脚回到地板。好，我们会做一下苍鹭式的变化式，就是加进去传世的版本。好，我们先做左脚好了，把你的左脚盘腿一样，盘腿在你的右大腿的根部。好，在这里让你的双手先抓你的右脚跟。好。脚跟先离开地板，已经找到核心的稳定了。再试着把你的右脚提，好，挺腰挺胸，胸往上，下巴抬。好，膝盖不要打太开，一样尽量跟你的右脚跟在一个水平。3，一样肩膀放松。2、1，好，慢慢的，你的右脚回到地板。好，我们直接换另外一个版本哦，就是我们刚刚有手到后面来抓脚的。好，你可以人式的抓脚，或是用瑜伽绳。好，用右手来抓你的右脚的外侧或是脚跟。好，慢慢的脚跟离。好，可以的话，再试着很稳定的把你的右脚也拉上来。还可以的话，可以再靠近身体多一点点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的脚落地，好，脚解开，手再解开，好，回到手杖式，两脚往前延伸，下背脊椎延伸，看鼻尖。好，我们换边哦，先两脚弯曲，好，刚刚是盘左脚嘛，我们现在换盘右脚，右脚盘腿在你的左大腿的根部。好，先两手，左脚先弯曲，两手来抓你的左脚跟。好，保持稳定了，左脚跟已经离开地板了。好，再慢慢的把你的左脚打直，下背脊椎延伸，肩膀放松，可以脚跟踢，也可以压脚背，找到你可以稳定的位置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的脚回到地板。好，我们再做手来到后方抓脚趾头或是脚背的，如果抓不到，你可以用瑜伽绳。好，再次左手来抓你的左脚的外侧或是脚跟。好，慢慢的脚跟离开地板，再试着腿打直，保持稳定，停留，挺腰挺胸，肩膀放松。还可以的话，也可以再靠近多一点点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的脚回到地板，好，脚解开，手解开，两脚往前延伸，手压地板来到手杖式，下背脊椎延伸，看鼻尖，深吸，慢吐，再深吸，再慢吐。好，我们会加入在另外一种的练习哦，就是金字塔的分腿传式，然后我们会往后倒，再回到正前方的传式哦。好，可以试看看。好，试着练习，看你的核心稳不稳定。先3根手指抓住你的两脚的大拇指，好，确认一下你的背后没有墙壁哦，因为我们要往后倒。好，把你的脚先带上来，来到传式，手跟脚的力量都要要整个 hold 住哦，不要软趴趴，软趴趴就上不来哦。好，把你的两脚往左右打开，来到金字塔式的胸往上。好，试着往后倒，往后倒，让你的脚来到你的地板。好，手让脚跟手跟脚都有力。好，再倒，再卷回来，回到刚刚的传式哦。你的腿带着你的手回来，回来时候赶快肚子收，回到金字塔的传式。好，你可以滚个几次哦，如果觉得不稳，这个需要练习。好，可以的话，我们再一次哦，吐气往后。好，再脚带着你的身体上来，回到金字塔的传式。好，再把你的两脚收进来，吸气，脊椎延伸，吐气，再来到束脚式前弯，放松你的身体，深长的吸，缓慢的吐，再一个深吸，再一个慢吐。
好，慢慢的我们往后躺下来哦，两脚你可以往前延伸。好，左右的动一动，感受一下你的髋关节，感受一下你的骨盆。这个是雨刷式，可以帮助我们的骨盆、肩椎都回到正位。好，确认都正位了，你可以在双手、双脚延伸，来到大休息的位置。好，保持你的呼吸，享受一个完美的大休息。好，起来的时候，你在两脚膝盖弯曲，再从侧边起来。好，起来之后，找到你舒服的坐姿，调整一下你的呼吸哦。吸气的时候，去感受到你的力量，再回到你的脊椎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时间也到咯，我们就练习到这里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咯。Namaste， 拜拜。